从网友看到呢，一名男子喝得相当醉，手里拿着酒瓶跟远景大小声，但你看当时画面。事发台北车站，这名大声对远景呛虾的黄姓男子，因为跟朋友在火车站内吸烟，被巡逻远景取缔。没想到他不满，直接呛虾，还对远景辱骂不雅字眼，甚至最后用酒瓶敲击警用配枪，还一边骂远景说：“你的枪在我手上，你看我怎么躲你的枪，你等等就会叫我老大了。”等等挑衅语句。过没几分钟，马上就被远景压制在地。日前判决出炉，台北地院认为黄姓男子没能控制情绪，考量到他坦诚犯行，因侮辱公务员罪还有妨害公务执行罪合并执行拘役80天，得一颗罚金80,000元。